大家好，我是小袁。今天我要到我们这边的一个新开的公园去溜达，所以呢，现在就出来了。但是这个车没有油了，我准备去加油。后面就是加油站了。现在刚刚加了油，油箱是满的。那我们现在出发吧 ，Go！ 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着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我马上就到家了。现在已经来到这个石龙湾森林公园了，然后我看到前面有那个就是泥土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但是呢，它边边有一个小路可以开进去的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就准备进里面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我刚刚在那个小路进来以后，然后这里就已经是石龙山森林公园的大门正门了。它的门口这里有一个很大的湖，右边就是石龙山森林公园的门口。我们现在过来看一下，这个门口超级大，这里可以看到四边都在施工的。它这个公园还没有完善，所以现在是属于还没有完全开放的状态。那我们现在进里面看一下。我现在进来里面了，因为它现在还是在建造中，所以呢有很多挖掘机在现场施工。这条路是上山的，前面有这个检查站的字样，有那个保安在检查。这边这条应该是艺术长廊吧，可以看到一个大体的轮廓了。现在到处都在施工，所以我们是看不到效果的。这里有一个平面图，这个平面图规划的还是非常漂亮的。我们也很期待以后建成的效果有这个图片这么漂亮。石龙山森林公园位于化州市立岗镇西面，公园面积为362.58公顷，即5438.7亩。利用原有森林地貌，筹建以健身、运动、悠闲、游览观光为主要内容，以山水相映、宜人环境为基调，以花草、树木、广场、水系为景观的特点，具有本土地域文化特点的公园之一。我觉得它这里应该一时半会是没那么快弄好的，所以也不建议大家现在过来，还是等它完全开放的时候再过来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因为这边还没有完全施工好，我们就没有进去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